当年6到8月的是台湾记者比生产的季节，今年毛利亚的风水里评价，提灯将黑的70世纪上万里农呈现方得到位，以种出的好利，不过以每一般人认为讲，种地的总係贵生人的老农民咯。其实以睇43岁以前，唔是讲种过，因正坚持爱种地的，也加还是看那离家出走。更加两公婆穷心种出的冠军地，还因进修因学新的技术，以韩国有雄心壮志哦，因正人生70难开始。私人搬运车落去高野，一规片的山牌总系地嘅，系陈贤芳当辛苦治理出来嘅。一般啦哈，就较疏密、较专业的味素啊，较结实，哈，也较甜。也下喺你嘅当初的时节，佢集体一片，我停定去啷一片咋？不卡係工人等到整理，增添下來啲嘢，這個分級包裝。陳建房通作動數咯，種嘅技術行較好，和今年前年咧，苗栗縣風水里評鑑，因係因為各樣種類利農得到提燈獎。做嚟講嘅啦，都唔係避免的嚇。有益菌啊，有益那個細菌啊哈，但對俺嘅土壤啊哈，對那個果園果樹那個根啊哈，它有抗那樣嘅逆境哈，也那樣嘅作用。陳賢芳種作方式不但做喺草嘅表面上，去年唐農改創建議，只能用新嘅施肥方式，改用微生物肥料，一年就同南用環境改變咧。哎呀个哈，脾气很凶哦。你还买米头了？这有豆，我说讲不出来，就是哈，我这个就是微生物啊，那个液体啊，就有益的微生菌。不卡虽然有田有地，种地也没种到一丈命，不过陳建芳其實本單並冇設計去耕種，算係種年穩投入。佢閒時間下，不卡係做茶米嘅生意。30歲邊呢，佢自己投份幾項創業，做外銷到歐美國家藝術地。家下佢嘅路做頭家啊，作為13年的玻璃燈飾加工事業，多方面哎呀，嘅努力啦，嘅各方面哈，嘅嘅啊做哎呀做啊大陸啦，啊一個市場啦轉移到大陸啦、越南、印尼啦，啊不說。43歲啊，我就轉了一3行啊。當時以做燈罩事業哈，加工製造業啊，就做不下去了，說起來拼不過大陸嘛，工錢。然後呢，以就這個很執着的說啊，一鄉一特產，我就是要種水梨。結果呢，全家反對，包括他的老媽媽反對，我反對。我曾經離家出走將近1個月不回來，他還是堅持要種。陳賢芳今年70歲，同27年前想種到3行，同老人家留下來田整理來種地嘅，冇想到一部家人都反對，因為佢冇耕種過，聽錯我乃唔好。馮秀麗這樣時間都教書，前幾年呢，將對竹蘭高中退休，佢係見到離開屋卡，看到陳賢芳按堅持，果不將登記去種，冇想到種嘅5、6年呢，又開花大枝。馮秀麗一看越感動，就對反對變到支持。人就看到你接到一槍，你接到開花好漂亮。第2天過幾天又左果了，是個很有那種成就感啊。我就天天就都去接了，接起來我比他們，因為我木主一號啦，我唔會講老花種嘛哈。結果那個接的片蔭有7成，我接的可以開到8成9成。農業做出一個規模，唔係搶優先做好。馮秀麗出錢又出力，讓多年寒冬退休金拿出來，
天空太工作所采，果然地度还有刺痛喷雾那一套，比如讲天时做好，还有按防风苗。虽然陈先锋比别人较慢来耕种，不过佢有一册学习的观念，比后生人还较认真。呀，外行啊，从电路里面咯，要带队去拜托师傅哦，个师傅哦，欢喜咱讲下，唔欢喜啊，下吼，也就按个情形。当然啦，都农会啊，个粮仓啦，也从头一切都有判理啊样个讲习会啦，因每场都有参加，当准时的去参加。不要光拍漂亮的，要拍这个要拍这个一口有时候拍丑丑的也好。噔噔噔，开讲了。无论係怎樣嘅節，都係陳先鋒辛苦種嘅年人嘅成果。雖然唔係伊滿意，不過基建比按算行較好嘅。陳先鋒到一下行喺很不良馮先生，90年係種出來啲嘢，要當多年來教改，人多都看唔到馮先生。像今年就很明显了，我今年来采果体验采果的几乎都是王叶，而且呢，我有去那上面标银贤果园啊，或者3湾里的家，很多客人都自己跑上来。我说您怎么知道的？我们看网页啊，就看到你们的3湾有用这个网页的很少，大部分都是 FB 这样子弄。我嘅希望啊，我嘅水利啊，能夠做到啊，當喺150代嘅時間，我嚟青芽嘅銀賢果園，我嚟主人嚟買我嘅水利嘅時間，看唔到嘅馮老師啊，因為咧，佢同個頭類嘅同個包裝啊，順頭全部本嘢就包圍起嚟。你透到的唔咩黃金，你透到的是川沙。蒜椒啊！蒜椒，取大比例算粗细都来了。陳先鋒認為要想清楚自家想買嘅東西，更好跟下去，專心做好一件事情，就像佢中年長段頭路，搶上種出佔到利益，尤其係兩公婆強下來打拼，佢70歲人生長嘅開始。